哈喽，我是小朋友，哈喽，我们的频道，想我的吧？宝宝宝宝已经听说了什么好听的？喜欢我和你弟弟视频。其实想要做这个香蕉煎饼，主要是想做给弟弟吃，让小汤包来尝一尝这个。搅拌好了，就最后让它在这稍微静置一下。哦，弟弟长大了，你说我要吃你们吃，没有长大，那有一点点长大了嘛，可以一点点跟妈妈爸爸吃一样的东西了，还有Lenny，一点点长大，妈妈有很大。面是不是很远？对啊，很远啊。什么时候要到？今年圣诞节不知道能不能去得了。爸爸知道，公哥告诉我明年。多少时间？我看到，多少 kilometer？ 妈妈不是要的多少？你看没看看？多少 kilometer？ 爸爸是很远。宝宝，你今天要去打疫苗哦？准备好了吗？这个不要。今天早上带小包子，我们一起来打疫苗，流感疫苗。为什么弟弟没有戴口罩？弟弟太小了，弟弟不能戴口罩。那弟弟要打针吗？第一次打流感疫苗会不会哭？打完了，真乖，打完了，是有点痛。哦。我近期的最爱，超喜欢吃这个面包，面包机里面烤一烤，超好吃，软软的那种。小汤包买了两个新的零食，这个之前没有见过的，这种 cheese cracker， 这种燕麦片，然后它是大蒜味的，在芬兰小朋友可以买这个来尝一下。好厉害呀，他说他今天晚上做饭嘛，然后我就以为他只会做这一个菜，做了三道菜出来啊，虽然都是素菜。他们去森林里面采的那个漏斗菇，他清炒了一个，然后这边还炒了一个那个土豆片。觉得包子哥今天做的这个饭的卖相也不错，哎，看上去就是那种很好吃的煎蛋。你看现在的技术也有提高，好厉害！快过来吃饭了，你爸做的饭。不要，快过来，尝一个土豆片，是不是没有搅那个没有和转呢？哎呦嘿，这个土豆片已经被吃完了，这蘑菇也吃完了。你吃了之后，你觉得味道怎么样？好吃啊！你看，我们都吃完了都。搞定，就是很简单的一个面，但很好吃。哇，今天的天好漂亮哎，相机拍不太下来。我现在在幼儿园等小包子。好漂亮，是不是啊？喂，哇，你怎么从前面就滑下来了 ？Oh my god， 轮你。现在在幼儿园开心吗？开心呐。你要谁做饭？妈妈。要妈妈做饭啊？那你觉得爸爸做饭好吃还是妈妈做饭好吃？妈妈要大大都做好吃啊。哎呦乖呀你。最近呢有收到这个哗啦啦的邀请，想让小包子来体验一下他们的在线美术的小班的这种课程。因为最近疫情期间嘛，大家很多孩子都宅在家里面，就没有办法和其他小朋友一起去享用这种小班的这种课程形式呢，还挺好的。因为和其他小孩子一起应该会有更多的互动，所以就想让小包子来体验一下。小包子宝贝今年几岁了呀？好的，
非常的可爱，老师给勇敢的小包子宝贝讲一个大奖杯。动物走路是很慢很慢很慢的，身体上会有一个大大的壳。哇塞，我第一个女生看见是什么动物，大家正确，老师给勇敢的小包子讲一个大奖杯。第一步呢，我们要学会观察造型，双手放前面，挺直腰板来。现在呢，宝贝们都可以动手开始画了。那么小包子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形状呀？可以可以，这个是小包子画的。没关系，画画就是要像这里一样大胆的去画就可以了。没有瓶盖，空空的。对的，没关系。你变成什么了？你给老师说。小包子举手了吗？你说。变成超人。看到我们小包子宝贝也是很聪明的。都可以进行一个假设计的，对不对？你画的这个是什么呀？雪人。对，没错。雪人，那这些是什么呢？这个是下雪了。看到小包子好认真呀。哦，小雪人，对不对？可以的呀。小雪人是要在哪里玩的呀？雪地方。雪地玩，棒棒的，小包子。变成一个大的感觉，对不对？可能会不会在我们家里？是这样的房子是吗？还有那种的，左右的去涂颜色，画面更加有趣的。会不会有一些门头呀？还没有那种长的，还有圆卷的。先关系的小包子宝贝，这种的那是很不错的哟。这种房子，因为小包子其实现在还3岁多嘛，不太够受指挥的这种阶段。但是他刚才在上课的时候呢，也可以听老师的那种话，就这样做好的这样做着，然后呢还可以举手，我觉得还挺搞笑的，就从来没有见过他这个样子。而且他们的老师呢也是这个全职的美术院校的师资，然后整体的这个小班的氛围呢感觉也不太一样，因为就更多小孩嘛，就更多互动。感兴趣让你的孩子也去体验一下他们这种小班的在线的美术课程的话呢，就可以扫描这边的二维码，就可以获得一节这个视听直播课的课程，而且还可以获赠5节这个创意绘画录播课的课程。如果感兴趣的话就可以去看一看。包子哥有点夸张的把这个电脑放在边上来看这个菜谱，他今天想要自己来做一下这个王刚师傅的水煮肉片。你今天做什么呀？猪肘牛肉，有猪肉。给盐，对。我专业师傅在擦海椒。好专业，好专业哦！你，哎呦，这个捞口辣椒一会儿会撒在这个水煮肉片上面，超级香哈！香不香？那不难赢。哇，你他在炒的那个豆瓣酱哦。啊，专业川菜师傅，这个是，专不专业？我们这边今天用这个空气炸锅来做鸡腿，闻上去好香哎！少油少盐的版本适合小孩吃。安逸，有点香。卢卡，弟弟呢？在那是不是呀？对呀，在那呢。你看小汤包好像听得懂我说话哎，你给我们挡着干啥？我压力好大，我天哪！现在它要淋油了，妈呀，看上去好好吃啊！哇哦！看上去也太爽了吧。上次我和他做这个水煮肉片的时候，是我在边上嘛，就给他一步一步的有指导，但是这个是完全他自己做的，当然也有参考这个王刚师傅的菜谱。米饭，这叫干米饭。这个非常不错。非常不错。那非常不错啊。非常不错。Meanwhile， 你看这个意大利面条他超爱的。弟弟是每次我们跟他喂饭的时候，他就会生气，会闹，会哭，但他喜欢自己吃。啊？这不叫炸锅盖？也不把它拆出来。Strangers in disguise.
今天我们做什么？宫保鸡。毛毛。你的毛毛。毛毛。那个蛋呢？做这个土豆丝让弟弟吃，你再吃弟弟吃一点点土豆丝嘛？不可以吃这么多。现在弟弟满一岁，可以吃一点点盐的。没有，放了一点点盐，还要小。弟弟一点点的。Oh my god！ 盖。Okay。看来了，弟弟出来了，走了，我们要出去玩了。小伙子，你从哪儿弄的？这是你爸的，你是你爸的眼睛，好可爱哦，很像卡通人物，好玩吗？是不是搞笑啊？弟弟在看，这是谁呀？对，你爸的帽子，哎，好挺好看的。Hello， 哎，有点一匹。天气比较好，所以我想带着大家到那个森林里面去，湖边上来看一下。我们准备了一些野餐，所以想今天大家出来玩一下。牵手走，牵手吧。哎呦，小宝宝乖乖，走一起走。弟弟在里面睡觉觉嘞，好冷哦。弟弟胖胖嘛。Oh my god， 这里人好多呀，今天。看得到那里，对，我们找到了这一块，这里是没有人的，这里视野还不错，看着还舒服。嗯，给你，这个是妈妈给爸爸做的，谢谢。好，这好。你吃的是什么呀？你给大家介绍一下。苹果？不是嘛，三明治，妈妈做的三明治，好吃吗？那鸡蛋呢？可我这好小哦，我给他们做两个那么大的，我自己的这么小。妈妈做的这个三明治你能吃完吗？It takes more than words to know. It takes more than 给包子哥加火腿啊，哦不对，加火鸡，哦不对，加鸡腿。加汉堡吧。加汉堡吧。那个是谁的影子？那么长？对啊。雷尼，妈妈想要去赫尔辛基怎么办呢？多冰冻，也要戴口罩。要戴口罩啊？这么多？要戴那么多口罩啊？那妈妈可不可以去啊？可以，这么多口罩可以。哦，戴口罩就可以。口罩就可以去，是不是？也有很多人口罩，有病毒。口罩。加一个鸡蛋清到里面，加辣椒粉、花椒粉。耶！不要拿
啊，妈妈打，那个是我的，你要帮我洗碗吗？加一点点生抽，点点盐，然后再加一点淀粉进去。累死我了，刚刚穿好的串串土豆，然后我的香菜牛肉火腿肠，然后西兰花花菜。我喜欢这个。哪个呀？那个。这个呀。我喜欢这个，我喜欢这个，还有这个。你爱不爱意？那爱意。开头爱有个，开头就像那个小井盖里装子。今天晚上这个串串看上去还是不错的哟，然后给小包子炒的菜，牛肉、西兰花、土豆，然后那边他想要吃这个午餐肉，我给他煎了一小块，然后配上鸡蛋。嗯，谢谢爸爸。你给我一片。No no。你给我一片。嗯。放两袋干碟。好鸡蛋。好鸡蛋。加点肉肉，我给你加，不给别。好棒棒。哎，我这牛肉腌的好嫩呢，好想吃啊。觉得这蘸油碟好吃，干碟的话会更辣一些。自己在家吃串串的乐趣，天哪，好开心啊！好吃，好香啊！土豆好嫩，好吃啊！我还没有尝那个土豆。Suddenly make me miss that kind of background noise. 包子哥说，在家里吃的时候就觉得唯一缺失的就是太安静了，好吃吧？嗯。你看这个，哇，好漂亮，好可爱，我切的。能清楚的目标。啊，的土豆。没有别人过吗？人家被吃了，我被吃了。哇哦！你先干啥？on kiva leikkiä. Isin kanssa on kiva käydä saunassa. 都是给爸爸的吗？嗯。好漂亮。哇哦，好艺术啊，小包子画的这个。这个要放的，这个要放的。是这样放的呀。嗯。一起吧，跟爸爸好耍。一起吧，好在sauna跟爸爸好耍。好酸，好不是，好酸啊，是不是吗？你也好酸啊！在死在话，我爱你，我也爱你，你在听我的女儿。是大霸气，你不是你老汉儿。啥子嘛？你们不跟你女儿？吃不饱吃。吃你女儿啥个？不吃饱的。不是吧？妈妈的好吃的饭饭。啥？不是为什么小包子说的是芬兰语，但你说四川话呢？好奇怪啊！你帮妈妈拿过来的吗？妈妈的杯子给我，我洗，来我洗，给我啊！我的天哪，在洗碗呢。你要去哪里？要跑到那里面去嘞！嗨又进去了，给妈妈，给我。真的太能干了，你看啊，现在我们刚才弄的这个肉嘛，肉给它弄成小小的，然后给它米饭，然后居然它还自己可以啃玉米，我天哪，好厉害呀！你看，好吃啊！我问你，
吃到脸上去了？你怎么吃到脸上去了？弟弟吃饭好激动哦，你看他吃到脸上去了的。是厉害的宝贝，好会咬哦，厉害的宝贝呢。嗯，你选的这个吗？不吓人吗？这个？嗯。你想要吓人的？哦，这样的黑板。我们现在要做南瓜灯啦。嗯。它溜，哇哦！开心啊！这个要戴在头上，头上面这个太重了，雷尼。没有。我给他做的帽子，你看，我们要把这个帽子给他放在上面。你要把你的那个放在上面吗？你看他长眼睛嘞，你好可爱哦。妈，你放这里吧。这个是我们刚才放的这种样子的眼球的巧克力，还有包子哥他们放的一些这个装饰，就包子哥自己画的蜡烛。好乖呀、啊！我的天哪！哇，你看弟弟，哎呦，弟弟的裤子太长了，弟弟感觉好像个企鹅，弟弟像个企鹅。来了来了，你又来了！哎呦，好乖哦！哇！这个很好的帽子。嗯。Oh no！ 哦，好吃吗？嗯，他的眼睛，你看。包子哥做的小南瓜，还这上面居然是插的葱哎！大家看包子哥，包子哥化的妆，他那个死亡修容，死亡修。哇！扔啊！不行啊！哇，他好会扔啊！我的天哪！这路飞就搁死的，这个就搁完欧美了的。橘子不好吃吗？希望大家还喜欢我们这个星期的一周美食 vlog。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类型的话呢，记得给我这支视频点赞，然后订阅我的频道。之后呢，会有更多像类似的类型的视频出现。我们在下支视频再见啦，拜拜，拜拜。哎，你的面包怎么在手上？